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杰克斯。今天呢，我打算在这里和大家分享，在2020年里回头率最高的一台空调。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在过去的1年里，全世界都面对着新型冠状病毒的威胁。这种病毒它是可以通过空气进行传播，那么这也让大家提高了对于空气质量的要求。那么听说呢，这台空调它的特别之处就是在于它能有效的抑制病毒与细菌。对，它不是过滤病毒与细菌，它释放出一种纳米分子。而这种纳米分子呢，它能有助于抑制新型冠状病毒，这也使得它在2020年里成为了回头率最高的空调。此外，它是一台隐温的空调，同时搭配了智能的省电模式。与我们常见的省电模式不同，智能省电模式它能依据你实时空间的情况，做出适量的调节，实现省电以及舒适的平衡。最后当然就是智能控制，你只要有一部智能手机，你就能控制好几台的空调，它的开关、用电量，以及在你的空调出现故障的时候，它能第一时间告诉你故障的原因，那么你就能对症下药。那么好的一台空调，那就是 Panasonic 的 XPU 系列。在 The Star 的报道里也曾说过，它的纳米技术是有效的抑制病毒以及细菌。那么如果你想了解更多，记得要订阅我的频道。在三星的拉扎达里可以了解到有关的产品以及配置，同时你也可以查看在 XPU 系列里它从最小的1马力至3马力的价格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